是北朝特工的训练基地，代号为5446的神秘特种部队，每个成员都是从小培养，他们会接受多年高强度训练，从中选拔出精英中的精英。东九便是万里挑一的佼佼者，经过教官的百杀考验之后，顺利当选五星组组长。他将被派往南韩执行渗透任务，临行前金教官向他做出最后叮嘱，要么完成祖国统一大业，兄弟相见，要么便是生死仇敌，杀死对方。东九接受任务后便直接踏上登场，在精疲力尽的最后一刻赶到指定地点，被好心的便利店精神收留。按照上级的要求，他便一直伪装成一个傻，在精神的便利店做起了送货员的工作，暗中收集南边的情报。为了不暴露身份，他永远都是挂着两串脏鼻涕，常年穿着一套绿色的运动服，露出傻呵呵的笑容，每天至少故意从楼梯摔下三次以上，而且还会经常被小孩欺负。不仅如此，每月必须在两人以上围观的情况下如厕一次，不巧这次正好被他心仪的女孩看见，风吹落了他的伞，也吹凉了他的心，他在心底默默地告别了自己的青春。次日还要被梦想小舅子因为此事教训一顿，诸多神经症状如一身的东九彻底打消众人戒心，完美地融入到了这里。在这里还有一名间谍快递员老王，已经在此地潜伏16年，他平时有空就会过来交流信息，每当深夜东九都会拿出负责联络的 BB 机，希望接到上级进一步指示，可电池换上一节又一节，却一如既往的杳无音讯。但东九始终都没有松懈，铁血和坚韧是他的生存法则，祖国和母亲是他的唯一信念，他会把对母亲的思念写成家书，把每个月的薪资放在铁盒里，幻想自己把钱拿回家孝敬母亲的样子。白天则要继续回到傻子身份。相处两年的时间里，邻居们虽然对东九的傻子身份多有调侃，可却早已把他当成亲人。金婶的儿子怕他被欺负，时不时会教他拳击，隔壁的阿兰喝醉时也会找他吐露心事，小男孩遇到困难也会第一时间找他帮忙。有一次社会人员来找金婶麻烦，看着倒地的金婶被人欺负，东九一怒之下挺身而出，他想狠狠教训一下这几人，却被金婶死死地拉住。原来金婶似乎知道他的身份。夏天很快又要过去了，可上级的任务一直没有等到。直到这一天，东九送货时发现这里来了一位不速之客，虽然不见其人，但也隐隐约约感觉到了一点异样。到了晚上，果然有一名新派的间谍找到了他，平静的生活就此被打乱。东九作为部队的第一人，一番交手依然稳占上风。此人名叫李海浪，是北朝一位将军的私生子，和东九同期进入5446部队，期间两人是难分伯仲的竞争对手，现在如愿成为黑龙组组长。原来海浪在基地闲得发慌，主动请缨之下才来到这里，至于任务则闭口不提。东九为了查明真相，第二天伪装成外卖员偷偷跟踪海浪，发现他只是参加一档音乐选秀，可由于五音不全，上台还没到一分钟就被淘汰，因为他的任务就是以摇滚歌手的身份潜伏下来。得知真相后，东九有些羡慕海浪，毕竟歌手要比傻子强得多。另一边，在韩方情报院的安全屋中，韩方政界极为焦灼，近期大量投北者被陆续暗杀，暗杀手法极为狠烂，一名脱北者怀疑是5446部队所为，只有他才见识过这些特工的真正战斗素养，殊不知他的厄运已经降临。鉴于5446特工的巨大威胁，情报局长下令必须揪出这些潜伏的特工。原来这名狙击手是五星组现任组长，也是东九多年的小迷弟，当年海珍刚进入基地时曾被东九救过一命，现在化身一名高中生来监视他们执行任务，现在以新的身份来生活。三人经常聚在一起，还一起参加邻居的聚餐，他们感受到了从未有过的轻松。但是前几天来便利店滋事的恶霸一直让东九记忆犹新，于是带着海珍打算为精神出口气。为了不暴露自己，他让海珍出手教训这群恶霸。但美好时光总是短暂的，随着北朝一号的逝世，南北两方的关系趋于缓和，潜伏在韩的特工已失去存在的意义，高层决定以被叛者的罪名清除所有人，以此来保持谈判的有利地位。金教官希望能给这些战士留下最后的尊严，恳求将军让他们就地自杀，如有抗命他会去亲手解决。当天下午，所有在韩特工同时受到就地自杀的命令，短短几小时内这些特工纷纷饮弹自尽。东九对国家有着崇高的信仰，随时都可以为祖国牺牲，可他已经11年没有母亲的消息，在没有确认母亲生死之前，他不会选择自杀，因此他第一次违背了组织的意愿。东九找到理发师大叔剪去凌乱的发型，和心仪的女孩做了郑重告别，然后和金婶吃了最后一顿饭。得知东九要离开，金婶内心五味杂陈，纵使有万般不舍，但这一天终究还是来了。东九换完衣服后独自来到一处烂尾楼，见到了根据追踪器赶来的金教官，他们没有用兄弟之称重逢，而是变成杀死对方的仇敌。
东九询问自己的母亲是否安好，但教官并没有回答，而是下达了处决的命令。心有不甘的东九继续追问教官，可他始终下不去手。망설이디말라기를들可双拳难敌四手，何况还有一个自己的教官。最终东九败下阵来，被一脚踹出窗外。幸好接应的海浪及时赶到，将他救走。两人驱车来到另一处烂尾楼，找到老王拿武器。可是打开包裹一看，袋子里居然全是板砖。原来老王真正的身份是反间谍，他一直监视这些潜伏在韩的特工。现在钓鱼执法终于达成目的，他将要处决眼前这两个叛徒。双方随即陷入恶战，十几名小喽啰一拥而上，但在5446部队精英面前一无是处。一阵交锋之下，两人凭借超强的实力解决众人。当得知母亲被杀的消息后，东九的信念在一瞬间土崩瓦解。老王也想趁人之危痛下杀手，结果差点被东九反杀。东九和海浪纷纷中枪，此时金教官已经追了过来，徐队长带着特警也紧随其后，可刚下车就遭到狙击手的伏击。心急如焚的海珍一脚踹晕司机，硬生生拽断汽车扶手，凭借重伤之躯冲入烂尾楼，然后通知徐队长上楼救人。此时楼上的东九两人已经被金教官带人包围了，准备斩草除根，战斗一触即发。东九眼含杀气出手狠辣，再一次将金教官的手下干翻在地。接下来就是和教官的生死对决，东九的所有必杀技都是其亲手所授，其中的破绽自然心知肚明，有伤在身的东九自然不顺手，最终被教官打趴在地。这时韩方特警也赶到天台，但上司下令静观其变，不要插手朝方的内斗。当金教官准备举枪解决东九时，还不住队，把这个不要。原来是海珍混在特警中。金教官看着手下一个个叛变，他从兜里掏出高爆手雷，打算拉着所有特工同归于尽。海浪早就看透了一切，他抱着教官从楼顶一跃而下，他用自己的死换回两人的一丝生机。可此时的东九已经不知道活下去的意义，只要东九向韩方特警投降，他们就有机会活下来。但他没有选择背叛祖国，即使是祖国抛弃了他们，为了信念和尊严，海珍开枪射向特警，特警也迅速进行还击。东九瞬间起身，用臂膀帮其挡住最后的枪林弹雨，随后抱着海珍一跃而下。既然无法掌控自己的命运，或许死亡才是最好的解脱。他们是隐秘的，也是伟大的。